笑啥呀？赶紧跑啊！跑啥呢？我跟我对象干仗了，亲你口气去。你好心有病！这么多人不亲，你亲我干啥呀？长得越丑的，对他刺激越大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求你我。干啥去，哥们？我行，给你点杯咖啡。用不着。唠了吧。你这郎才女貌的，你俩老记个啥呀？他也不给我搞钱，也不给我好好处对象，我跟他处啥呀？那你不是错怪人家了吗？你这不是在认认真真的搞对象的钱呢吗？不是都说好了减十万彩礼给我买奥迪？我这不听错了，给你买迪奥了？那玩意能开呀？这你得理解人家呀，那四 S 店哪有卖假车的？哥们，你咋啥实话都往外说呢？我心头遭遇嘛。送你个手机，不该唠别唠啊！送就送，这么用力摔手机干嘛呀？还有这华为昆仑玻璃轻砸，不过这华为啊，我左下角多的是。哎，真的假的？你自己先左下角看呢，上线就能看到立即界面，下载随便玩玩，哎就能量。骗人的吧？骗你个嘚啊！昨天两家 iPhone 15都发货了，左下角苹果和华为都是不限量送的。这活动保真吗？左下角是官方报备过资质的，活动真实有效。哎，还真有领取界面。你看，还是滚动的呢。这次的领取界面啊，是全新升级过的。以前一次只能连一台，这次手机领多领少，上不封顶。不过要认准我左下角链接下载才行。仗义啊，兄弟，我这就弄你台。我觉得这个丑逼不是这个小伙比你靠谱，咱俩分手了。你行啊，我等。这么突然吗？哇，跟你回家见你父母。你喜欢男孩还是女孩？只要是自己要都稀罕。要求还挺高。不会是怀了吧？是不怀了？哎呀，讨厌！正好前面有医院，走，坐打前面走。咋样，大夫？是不是怀了？这都绝经好几年了，怀个嘚儿怀！哎呦我的妈！妈，出了手术了，医院了，没事了吗？